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25号礼拜三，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哦，这个礼拜五早上的9点30分报道，10点开始呢，我们要邀请到天一的浩翔还有我们的志宏哦，这两个帅哥呢，在礼拜五要做一个料理课的搭配啊。那本来礼拜五都是我们老人社会大学赖志成赖老师的课程，赖老师这个礼拜刚好有事，我说我们赶快来办这个活动啊。那这个活动是什么呢？天一的浩翔啊，会带他们家的龟鹿二仙胶来煮鸡汤，同时他们有各种茶饮呢，是用天然的这种草本啊、甜菊哦去做的。所以上次呢，我们跟天一本草的慧娟董事长有谈到啊，他们最受到大家欢迎的啊，有什么黑豆茶啦、乌梅饮啊、紫苏饮啊，这个丁丁喝过了，其实这个完全都不会造成血糖的震荡非常的好喝现在大家都诉求的是健康嘛，所以呢，天一的浩翔呢会带他们家的各式茶饮，因为很多听众朋友都只听过什么紫苏饮、乌梅饮啊，什么黑豆茶，我说在礼拜五呢，把他们家所有的茶饮都带来，让大家品尝一下，同时要煮龟鹿二仙胶鸡汤哦。那么接下来呢，我们的志宏呢，要用他们家不是面粉的面包粉哦，来做料理哦。要做一个呢，这个结合哦，这个什么结合呢？水果跟这一个不是面粉的面包呢，还有这个蔬菜各种橄榄油做成了一个叫水果部落托。另外呢，我们要做寿司米哦，同时呢，我们还要吃这个芦笋炒时蔬。那么接下来就是呢，我们要优格加橄榄油加我们推荐的寡糖哦。礼拜五这一个活动呢，除了这个龟鹿二仙胶鸡汤之外，其他都是蔬食的料理哦。那么我们名额有限呢，想要报名的朋友呢，赶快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相信我们一个人从头到脚都会有很多的问题，尤其是年纪大了以后啊。但是我们最近跟三军总医院内湖分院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谈到了，如果你是打呼引起的睡眠问题，这个不是只有老人家身体衰老了之后才会有的，很多小孩子啊、年轻人啊、中壮年啊，甚至老老少少、男男女女都会遇到打呼的问题。这个比较没有年龄层的限制哦。那么所以呢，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呢，他在今年到了美国斯坦福大学呢，念他们的这个睡眠外科，其中针对打呼引起的睡眠问题他去进修了半年那么进修了半年，他再回来台湾工作，从比如说回国之后跟去美国之前这样是不是有个分水岭？对于他看待打呼引起的睡眠障碍问题，是不是有不一样的想法呢？今天我们要持续这个话题，跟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来聊天。林医师早安。观众早安，听听早安。林医师，你在出国之前，你本来就很热衷你这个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的工作，因为你说你从小感冒常常去看耳鼻喉科嘛，所以你从小就立志，我将来如果当医师，我一定要当一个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那么你当时你说你去美国斯坦福大学念这个相关研究的这个方面，是因为你在台湾加入了睡眠医学会，很多跨科别的医生都在讨论这个睡眠障碍的问题。那么你是在打呼这一块，那可以聊聊去美国跟回来之后，你对于这个病症的治疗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吗？大人跟儿童医院分别都有看过啦。先讲大人，因为我的老师是他们睡眠外科主任嘛，重视这些研究，就是证据等级啊。在带他们学习过程中，他就是有发现一个文章啦，就是说扁桃腺切除跟一些叫做咽喉一个整形，就是一些做一些缝合动作，二咽成形术，一部分这个打呼的病人改善程度竟然几乎
是雷同对我来讲是很大的突破啦。通常以为这个有缝合啊，那是对打呼改善会比较好，那结果发现人家国外的做的实验证据等级很高，就发现竟然单纯把扁桃腺切除其实也对于打呼也有很好的改善也没有说一定要做很多缝合的动作这样子的确这个就是对于我有很好的一些想法。就是美国老师也会跟我说有些病人就是会看一看跟你说这病人其实不适合手术啦，过胖或过重不管怎样开这手术效果都不会好这样子，所以他相对是保守，但是他很了解，很有经验，所以说一看就知道这个效果不好这样子。另外其实国外他们是整个团队在评估啦，一看病是住院医师会先看一次，或是专科护理师看一次，然后主治医师再看一次。他们也会做蛮多一些问卷啊，客观的数值啊，其实也会一些咬合一些评估是我以前比较没有去重视。当然现在我都会去看一些咬合，因为毕竟整个呼吸道包含牙齿也是一个很重要一个部分这样子。我美国老师他也是有睡眠医学也有精神科方面的背景，他几乎很全面的整个疾病内科外科甚至连这个精神方面都会做一并的评估啦，所以是算一个蛮特别很有才华的人，所以给我一些想法都不一样。那另外他很会要求说我们要一些很内科一些基础的知识都要加强等于说不能当就是外科医生就是玩自动一些手术部分一些内科知识都需要再去加强了解这样子。所以刚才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你说你到了美国斯坦福大学半年基本上就是一个观察员跟诊的一个身份嘛。虽然你在台湾是医生，可是毕竟没有美国的医生执照，所以呢你到那边做学习做跟诊然后看到很多的病例你刚才提到一点说，譬如说有一些人呢，像美国的病患属于比较大人等级的，也许只是把他的扁桃腺割除就可以治疗他打呼的问题那么还有譬如说咽喉的问题啦，咽管阻塞的问题等等，如果这方面解决，也许这个病人打呼问题就会得到治疗这个在台湾为什么以前是你没有所想到过的呢？过往就是牙科跟我们是不同科系嘛，那其实我们接触上当然比较少啦。那当然其实去到美国，当然人家毕竟它是一个睡眠医学的发源地啦，他们整个睡眠中心内科外科都在一起。那我平常也是会跟这个睡眠医学科的一些就是训练的医师会有一些接触一些了解。那我们也有时候也会去跟他们学习的，看他们到底去怎么评估病人的。那所以就会了解说他们有一套的一个类似标准流程会看说这哪边要看说鼻子喉咙嘴巴咬合啊那下巴看到底有没有什么问题。他们有一套标准流程那所以可以让我们很扎实的了解要怎么评估病人这样。所以等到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回到了台湾你当然还是要回到你的这个耳鼻喉科的主治医师的看诊工作嘛，那你就会用一个比较不同的角度来看待。譬如说今天如果有个打呼的病人来到你的门诊那假设你看了半天，你觉得这个恐怕是跟牙科比较相关的，也许你就转介出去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当你发现他的问题不在你们耳鼻喉科的时候，对病人来讲他才能真正达到一个治疗的方向嘛。也会3种我们会定期会开会，然后我会跟有牙科的同仁会有密切的合作跟联系。那的确病人有需要做比如说做牙套，或是说下巴后缩严重，那我们就会适当的转介病人过去，因为毕竟病人其实不了解他是因为牙齿的一些问题造成他打呼严重度会更高。谈到了治疗打呼，比如说因为打呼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我相信台湾有很多大型的教学医院里面都有睡眠治疗中心嘛，比如说你来睡个一天24小时，然后呢我就可以观察你。但是呢上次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说，现在有个比较简单的方式，就是呢帮你打麻药，模拟你睡着，用内视镜去做检查那么这跟我在医院睡一天观察到的数据哪一个比较准确，还是都一样呢？都需要做，就是因为这个在医院睡一个晚上是看你整体的缺氧的状态还有看你有没有心律不整，因为它都会贴一些电极，
那另外也可以做一些诊断，比如说是你有没有肢体啊，有些动作的程度，那个都是一个算是黄金标准。那我们所谓说打麻药让你睡觉，那叫睡眠内视镜。那其实是偏看解剖的部分，做睡眠检测比较严重的病人，再来考虑做这个睡眠内视镜，因为我们要看你的解剖的阻塞的位置，就哪边阻塞可能需要做一些不管是药物啦，或者说一些治疗，比如说牙套的治疗，那真的不行再做比较侵犯你的手术。的治疗这样子，所以两者其实是相辅相成的。那甚至做完这个手术啦、睡眠内视镜之后，可能我们会回头再让病人再去做一次这个睡眠检测，到医院睡一个晚上，去看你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指数有没有改善，这样子，也可以了解说这个治疗的成效怎么样。所以呢，听众朋友听到这里啊，我相信打呼绝对不是什么新的议题啊。很多人常说打呼是不是一个疾病？现在大家都知道，它只是一个疾病的症状的产生嘛。譬如说我打呼的一个大前提的后面恐怕是有一个疾病引起的，我们不知道啊。但是林医师，我不知道在你的门诊经验有没有碰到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一个打呼的病人，然后呢你帮他做所有的检查之后，就跟他说你是因为某一个部分，所以呢非得做一个侵入性的手术治疗不可。会不会有病人就打退堂鼓说算了，我再忍耐，反正打呼也不会要人命啊？有这样的病人，还是说一般病人找到了病因就会乖乖的配合治疗？大部分病人就是好好的解释之后，他们是都还可以接受啦。那如果说不想做一些侵犯性的治疗，那当然还是尽量找一些替代疗法比如说先药物的治疗啦，那用一些正压呼吸器也是可以做一些治疗，因为毕竟正压呼吸器还是现在的黄金标准呢，就是可以做一些治疗的动作啦。那只是说呼吸道更畅通当然会让你的正压呼吸器的打的压力更小，你戴起来比较舒服，戴起来舒服你就会喜欢戴就像眼镜一样，每天戴才走路才看得清楚嘛。如果不喜欢戴，其实第一个也是浪费这个金钱因为毕竟一个正压呼吸器大概要5-6万块这样子。刚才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谈到了正压呼吸器其实我在过去的节目当中有谈过，我认识一个开美容院的老板娘，其实她还蛮年轻，不到50岁，可是她从嫁给她老公30岁就开始打呼，然后你知道因为可能老公也习惯了后来呢大概在3年前就因为打呼实在太严重了，然后到医院。我说好奇怪你跟你老公结婚了这么快20年你老公都不嫌弃你，干嘛这个因为打呼要去看病？他说不是，最后这几年就是觉得每天早上起来都头昏脑胀，感觉上自己明明睡着了，可是我觉得我没睡着。这会不会是林医师你讲这个就是缺氧的问题不到50岁血糖也高，血压也高，所以呢他就到这个医院里面去做检查，比如说去24小时睡觉，然后做什么样的检查，他就开始戴正压呼吸器然后你知道为什么丁丁会知道这件事？就是大概3年前我知道他开始戴，然后我去给他洗头的，他跟我说哇这个好好我现在也不打呼了，然后我就觉得每天早上起来都睡得很饱。但是呢我上个月表示他已经戴2年多了，对不对？我上个月去给他洗头剪头发上，他竟然跟我说好像这个正压呼吸器现在没有用了，他还是觉得头昏脑胀。我说那你应该再回去看你的专科医师。所以并不是说医生给你下了一个处方你就永远不管他不回诊吧。第一个正压呼吸器其实它一些耗材其实也需要定期的一个更换戴正压呼吸器有一些不舒服的话，有可能 maybe 是鼻子或哪边鼻甲什么又肥大起来了，可能要用一些药物，呼吸器打的压力会比较小。你有可能因为脸型有一些改变身体重一些改变可能一些整个面罩需要做一些调整那其实这个都需要就是找专业的人士去评估。那如果说真的戴得很不舒服，其实我们现在医院可以把你的呼吸器带去跟睡眠技师讨论，那可以帮你测试到底你需要哪一种合适的压力来佩戴这样子这个都医院只要睡眠中心几乎都可以做到这方面的服务这样。所以你千万不要像丁丁认识了这个美容院的老板娘呢，以为3年前医生给我下了这个处方呢，然后呢我就乖乖的照做，当然也可以嘛。可是当你觉得不舒服的时候，拜托你一定要再回去跟你的专科医师做讨论那么林医师，如果我们聊了这3集有关比如说因为打呼引起的睡眠问题
目前他有什么样的症状就一定要来就诊呢？那就诊是除了看耳鼻喉科，还是有什么科别可以选择呢？影响到枕边人嘛，或是打呼影响到室友，其实这个就可以考虑寻求协助嘛。另外就是他一直长期就睡不饱，然后一直早上醒来很嗜睡，甚至会影响到工作，影响到开车，这个都需要来去寻求协助。那甚至如果说因为长期打呼都产生一些三高的问题啊，甚至比如说脑中风啊，一些高血压一些问题，这个都需要做一些介入。那我本身自己一个同仁的爸爸也是有中风过，那也是经由转介发现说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佩戴这个正压呼吸器之后，他的指数原本从超过40，大概剩下在5左右。那其实精神也都改善很多，对病患其实都是很好的帮助啦。台湾有很多睡眠相关的专科啦，那包含神经内科、精神科啦，那耳鼻喉科，这个都可以寻求一些协助啦，我们都可以帮助各位听众这样子。聊到了这个打呼的问题啊，有一个女儿打电话来是这样，她爸爸呢有重听，又有打呼的问题。那你知道重点在哪里吗？他不知道自己有打呼，所以呢，这个老妈妈被老爸爸吵得不得了嘛，所以呢，老妈妈就换到另外一个房间睡哦。然后他就在说，因为很多老人家可能合并有很多耳鼻喉科相关的问题，譬如说他又有打呼的问题，又有重听的问题哦，那该怎么办？我说那就去看专科医师啊。他说可是丁丁你知道吗？跟我爸爸讲什么，那他都听不到。然后跟他讲打呼的问题，他还一副莫名其妙。所以这样好不好？我们分2个问题，打呼引起的睡眠如果不处理，最后严重会怎么样？长期的睡眠呼吸中止，那如果长期缺氧的话，当然就是有可能造成心血管的一些疾病啊，比如说高血压啦，然后脑中风，然后甚至一些血糖的一些问题都有可能会发生，等一些慢性疾病都可能发生。所以其实治疗这个睡眠呼吸中止其实是一个很好的预防医学啦，预防这个后续的一些疾病的发生这样子。所以呢，我们林宏哲林医师回答了丁丁第一个问题。那第二个问题，丁丁要特别提出来，就是这个女儿一直强调她爸爸同时有重听又有打呼，所以丁丁在跟这个女儿聊的时候，我说那你是怀疑你爸爸因为重听听不到自己打呼？其实很多人自己对自己打呼是习惯，他根本听不到啊，是枕边人听到的。如果打呼过度严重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会造成重听吗？这个有一个相关联的一个关联吗？其实睡眠呼吸中止有些病人也会有一些耳鸣啊，一些听力一些损失的问题，所以有一部分人会有点关系这样子。那如果有一个病人他同时又有重听又有打呼的问题，这个治疗的先后顺序要怎么排啊？台湾医学很发达啦，其实听力到我们就是医院，我们可以做个听力，然后就可以很快的去筛选出来你到底有没有这个听力的问题。如果说重听很严重，试试看助听器的话，其实就可以考虑佩戴助听器。那除非说很极度的重听，那可能就甚至需要做这个电子的部分。那打呼的话，当然就是可以简单排个睡眠检测，看医院排的速度啦，还有说病患他适不适合在医院做检测。那有些慢性疾病比较严重，可能还是做居家可能就比较不适合了，可能还是用医院端的做检测会比较好。那如果都还好，没有什么很严重的身体的疾病，其实是也可以考虑居家睡眠检测，可以快速的筛检到底打呼的严重程度，那可以让医师来做一个评估，跟病患做讨论这样子。你说如果做居家的睡眠检测是病患帮自己做吗？还是病患的家属帮病患做呢？通常就是这种机器，通常就是会跟一些公司借啦。那通常就是要绑一个束带，一个小机器绑在胸前。那通常这个借机器的公司通常会卫教病人，但是有时候年纪过大的病人的确可能需要这个家人的陪同，帮忙佩戴，因为毕竟它是要绑在胸前。那如果绑得不够好的话，有可能检测上可能怕有一些不精确的部分，因为你另外还要夹血氧，还要贴流量的那个东西在鼻孔
啊，那这个可能都需要一些家人的协助，毕竟老年人就是比较不方便这样子。所以最近我们邀请到三军总医院内湖分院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他虽然是一个耳鼻喉颈专科的医师，但是呢，他最近刚从美国斯坦福大学回来，他学的是什么呢？有关打呼引起的睡眠问题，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那么林医师，你跟丁丁说，我们一般都觉得我去美国朝圣嘛，我去美国斯坦福大学，这个最主要重视睡眠医学的这个学校这个地区去但是你后来发现我们台湾好像也没有落后太多为什么？台湾不管在仪器上技术上都长期都跟国内外的一些专家交流，那其实很多机器台湾都有，而且我们还有很好的健保的系统，那所以效率上也都很好这样子。所以听众朋友，如果你听到丁丁跟我们三军总医院内湖总院耳鼻喉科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的专访如果你有打呼的问题，或者你不知道自己有没有打呼，但是怎么每一天睡觉起来就会精神不好，头晕脑胀，可能你是有睡眠障碍的问题这个是非常非常值得重视的。也许您可以来看看我们林宏哲林医生的门诊，来跟他做讨论有关这方面的问题呢，我们还没有聊完，因为耳鼻喉头颈它服务的范围管的范围很多，还有很多的话题林医师，我们就下次见。好，谢谢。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25号礼拜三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在12月10号同一天，我们有举办2个国外的旅游概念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要到大陆的张家界自由行12月10号。接下来呢，同一天呢，我们有一个泰国达人带你去玩泰国的7日游。我们这次整个行程其实在今年的6月办过，获得听众朋友的回响。我们办的是有别于过去您所知道的泰国呢，团体呢完全不一样我们的行程都已经 po 在我们的网站上了，或者你要打电话或传赖跟丁丁联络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每个礼拜三节目的第2阶段，我们都播出慧仪老师谈话单元呢，谈什么呢？我的生活到底怎么了？我们从一系列慧仪老师面临爸爸妈妈8、90岁这种身体的变化，那么谈到了照顾父母亲的心情，以及呢横向谈到兄弟姐妹家人之间这种爱恨情仇那接下来我们就谈到说，上个礼拜谈到说，丁丁一辈子都在想要跟我妈妈证明是我才是她的女儿，虽然我妈妈已经过世了，可是这个念头一直就强烈存在我的内心深处当中了。是因为为什么呢？妈妈从小就对我非常的严格，我上次不是讲吗？做100件事情，我妈妈永远不满意，看有没有一件事是她没有骂我，然后有面带微笑的。结果这一集的节目播出去之后，就有个大哥跟我说，他传了一封长长的赖跟我说，丁丁，原来你在讲你想要证明你是你妈妈女儿这种心情触动到他。他说他也是他从小就一直想要证明，跟他爸爸证明说我才是最好的那一个儿子，你为什么都看不到我？所以今天我们要持续这个话题来跟慧仪老师聊天。慧仪早安。丁丁早安。慧仪聊到了我们人要证明在谁心目中的地位其实丁丁有一次听到一个演讲他有一半的内容我是同意，但是他那个标题呢，我是有打一个问号。什么？这个演讲者就问了与会的人说，你们知道吗？女人最大的敌人是谁？当然很多人就猜男人丈夫男朋友或者自己，很多人猜自己嘛。我们都说我们自己最大的敌人是自己嘛。结果这个演讲者说不，他觉得女人这一辈子最为难自己，最大的敌人是妈妈。
为什么呢？你知道吗？我们从小可能受妈妈的教育，甚至很多妈妈是有控制欲的，就是我这样做是为你好，我是爱你的，你怎么会这样呢？就像我妈妈以前都觉得她什么事都为我好，所以她什么都要把我骂一顿哦。然后呢，80岁的妈妈会控制60岁的女儿，然后她说很多还会有猜说，女人最大的敌人是什么？如果走入婚姻的是婆婆，她说婆婆其实不是，你跟婆婆如果吵架或到了最后什么样，你可以不理她，你可以一辈子没有这个婆婆，可是跟妈妈断不了。那我在跟慧仪老师聊这件事的时候，慧仪老师有自己的看法。是啊，刚刚丁丁在这样讲的时候呢，我就心里想说，这个说法呢倒是挺吸引人的，因为最大敌人是自己的妈妈啊，这个标题会真的比较吸引人。可是我可能会从另外一观点来看，因为我觉得呢，这个内容呢基本上80%我是认同的，只是我如果要下这个标题，我可能不会这样下，我可能会比较会往另外一个方向，我会觉得呢，妈妈其实是每一个女儿她的人生最重要的学习者，我可能会用这个方向。那只是呢，这个学习者呢不一定是正面的，有可能是负面的啊。那有可能呢是能够激励你的。对，我觉得我会用学习者这个角色来看待这件事。所以呢，慧仪老师我们在聊天的过程当中，他马上就讲到他跟他妈妈之间的一个过程讲了半天，我就跟慧仪说，没有啊，你不是说妈妈跟女儿之间存在一种学习者，可是如果你不想成为妈妈的样子，这个叫学习吗？对呀，因为我就举一些例子给丁丁，我说，比如说啊，我妈妈从小呢，就是对我们是军事化的教育，就对我们非常的严谨，然后没有一点点的弹性空间。那其实从小在这样的环境下，我们是很压抑的，又有一点点那种叛逆的心要起来哦。所以我从很小的时候，我就告诉我自己说，我以后长大一定要做一个自由有弹性的人。我就好想要飞得很远，飞得很高，你知道吗？我就觉得好像被我妈妈压住了这样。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讲，是因为我不想成为像我妈妈那样子的人，所以我就会想要往另外一个反向的方向去走。觉得说最大的学习者，我的认为呢是这样，就是说可能因为妈妈的一些做法，或是妈妈给我们的一些教导，反而会让我们去反思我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慧仪讲这个，丁丁也很有感我不是说我以前就老是想要证明我是我妈妈的女儿，得到她的认可，得到她的赞赏，但是我也很不解，为什么我妈妈始终就是用骂的奚落你的方式教育你。所以我以前都觉得我绝对不要像我妈妈，我真的不要像我妈妈，我要跟我女儿当朋友，我想给我女儿很高的自由度但是呢，有一天我跟我大女儿在聊天，跟赵轩在聊天的时候，她就跟我说，妈，你知道吗？因为我以前把我女儿当朋友嘛，所以我跟阿嬷之间的那个痛苦我都会跟我女儿讲大概在我女儿高中或大学以前嘛，她就跟我说，妈，其实呢，你对我的教育某一些方面，你就是 copy 复制了阿嬷对你的态度，只是你自己不知道会不会这是一种无形当中的潜移默化？后来当然是丁丁呢自己在做节目嘛，我认识了很多老师给我不同的学习功课，我才发现原来我最不想要的，但是我在默默当中我也这么做是啊，是会这样啊。就像我刚刚讲说，我很年轻的时候，我就告诉我自己，我不想要成为我妈妈那样的人。可是呢，当经过这个岁月这样子时光的流转之后呢，当我过了中年之后，我就发现说，我自己就很细微的可以越来越感受到，其实人真的逃不过基因。虽然我们有的时候会想说，我们不想要像他怎么样，可是呢，那个基因就已经植入到我们的身体里面，所以呢，有很多地方你很细微的，你还是会发现，其实有很多的，不管是习惯啊，或者是观念啊，其实很多地方跟自己的妈妈还是有一些似有若无的相似点。为什么我们今天呢，还是要持续从这个话题来讲？就是呢，到底哪一个点会触动你
真正去了解到你跟父母之间的关系哦。那么这个大哥就讲啊，他说呢，他们也是2个兄弟啊，然后爸爸不知道为什么从小就觉得大哥什么都好，然后他这个当弟弟的儿子什么都不好，所以呢他就觉得丁丁好奇怪啊，我们家考第1名的人是我工作上赚比较多钱有成就的人是我可是呢我爸爸就觉得说你是应该的啊，你这么聪明，你不考第1名啊，你这么聪明，你不赚这么多钱，你怎么会对得起你自己？你大哥人为人憨厚，他不善跟别人去竞争、去计较，所以他这样就好啦。所以他老是觉得，只要他没有考第1名，他没有赚更多的钱，他没有在事业上有一番成绩，他就觉得我爸就看衰我啦，所以他就觉得我一定要证明我的存在。可是他说丁丁这样好累当丁丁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啊，其实就触动了我自己内心的一些情绪啊，我就想到说，因为呢，我大学毕业我就出来工作了嘛，就好像很理所当然，就想说，学校毕业了，然后就赶快出来找一个工作。可是呢，我下面呢，因为有一个弟弟跟妹妹嘛，我弟弟妹妹呢，后来大学毕业以后，他们就出国念书了。以前刚开始的时候，你没有想这个事情，可是后来呢，在人生碰到一些挫折啊，碰到一些困难的时候啊，有的时候真的会想到这件事，就会觉得说，我们都是一个家庭里面的兄弟姐妹啊，为什么我弟弟妹妹就有机会出国念书？因为出国念书，那他们的眼界啊，跟他们的未来走的路啊，跟方向跟我就不大一样嘛。那所以当我碰到挫折跟困难的时候，其实我真的有想过这个问题。我40岁的那一年，我就真的想尽办法让自己呢再进学校的研究所去念一些自己想念的科系，你知道吗？其实我在我的心里，那也是一种证明。我要证明说，我也是可以去念到研究所、念到硕士的。那你们呢？是靠爸爸妈妈的资助去念的，我是靠我自己去念的，我觉得也是在证明。可是当时没有想那么多，当时只是觉得去念一些自己科系啊，念一些自己想要念的，是增加自己的专业。可是当呢有一段时间呢，我比较沉潜来看这些事情的时候，我发现那个也是一种在证明自己的方式。所以呢，我觉得啊，人就是这样，你没有听到任何的概念想法的时候，可能在你的心目当中你是很痛苦的，你会觉得我好像跟谁讲人家都听不懂。所以在我们的整个所有的单元当中，当然我们每次开玩笑说我们是以医疗营养健康取胜，可是我们会加入很多的心灵探讨的对话。我觉得这也是我们现在人际关系当中相当重要的一环哦。所以后来我就回这个大哥的 LINE， 我说我很谢谢你跟我分享也许呢，他说他爸爸现在已经92岁失智了，所以呢，他哪怕他悟到了说我要证明一辈子，他想跟爸爸好好的和解，他讲什么其实爸爸已经也听不懂了。慧老师在你们的专业上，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儿子想跟爸爸和解，你会给他什么建议？但是爸爸现在已经完全不认得他，也不知道他在讲什么了。非常能够理解这位大哥他的那个心境。那如果真的要问我有什么建议的话，其实我觉得他还是可以说哪怕是爸爸不管是重听也好或是失智也好，我觉得他还是可以就是把他当成他就是你的爸爸，然后你可以好好的坐在他对面，或者是坐在他旁边，然后好好的跟他诉说你心里的一些想法或者怎么样，你不要太在意说他听不听得到，或者他听不听得懂。我觉得重点是你把这些话从你心里说出来了，你抒发出来了。另外一点，也许他表面上听不到，可是我们在想啊，其实有的时候那个灵魂层次也许他也是收到了。所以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在到了一个年纪以后，其实不用太去想对方是怎么样，有的时候你要想到的是说，如果这样做对你是好的，然后对对方呢也无害，
我觉得你就去做。那也许呢，在你在这个跟爸爸的对话的过程中，也许没有对话啦，可能就是你单方面的在说，也许在这说的过程中，你就得到的很大的疗愈。你呢，冥冥之中，你好像也觉得，好像我各方面的那个满足点呢也到达了。那也许呢，这个部分呢就完成了。我觉得真的不要去太在意说爸爸现在的状态是什么，不是最重要的。特别是东方人对男人有很高的期待，从小我们说，你男生不可以哭啊，眼泪要擦干，哭就是怎么这么丢脸啊？我觉得我们东方男人常常会觉得哭就是懦弱，你认输就是懦弱嘛。我有一个朋友的老公是这样，他说他们夫妻常常为了老公尽心尽力照顾公公婆婆吵架，我就开玩笑我说，你干嘛这么小气？你老公照顾公公婆婆没有错。他说，丁丁，我不是小气，我也不是觉得他不应该照顾，而是他们有其他的兄弟姐妹，可是她老公什么都往自己肩上揽哦，然后什么事情都觉得别人做的不好，我做的最好。如果她承受得起也就算了，可她老公不是常常在午夜梦回，一个大男人自己情绪压力到捶墙壁，自己掉眼泪哦，然后隔天又当作没事，继续去对爸爸妈妈说。他说：“你要照顾我没意见，可是你可不可以不要给自己压力这么大？”然后后来她老公哦，我们也不知道说这种压力大对身体健康当然危害很大。她老公胃癌之后呢，他就开始我要改变啊。所以人家说不是压力就造成各种疾病最大的原因吗？可是他就跟我说，他说，丁丁，我觉得我老公没办法因为他一直找不到那个点是什么。我说，那你到底要你老公找什么点？他要好好的面对他自己，全世界不是只有他才可以照顾他自己的爸爸妈妈，他还有其他的兄弟姐妹啊，他为什么要把这些责任扛在自己身上？现在甚至譬如说已经癌症，常常要去做化疗放疗，然后身体也常常不舒服，她总是没有办法看清楚然后她就觉得她老公到底在盯什么，到底要想证明什么？也许他想要证明的就是他是一个孝顺的孩子，或者是呢，他想要让爸爸妈妈知道呢，其实呢，他才是他们心目中那个最重要的人。我觉得人有的时候，这个一辈子就在证明一件事，那只是每个人要证明的那件事情是不一样。我理解刚刚那位大嫂她的心里的苦，因为毕竟那个伴侣过得好不好，对她来讲，她是感同身受的嘛。可是我觉得有的时候对伴侣的理解跟支持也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如果他是发自内心的理解先生在这一块对他来讲是他人生很重要的一个部分的话，他理解了之后，然后再好好的呢去跟先生聊，我觉得也许有意想不到的效果，而不是一开始就是用批判不认同的角度。我觉得那个一开始的那个立场其实是很重要的。所以呢，收听我们节目的都是比较年长的大哥大姐。这个我丁丁这个讲到真的我常常讲到不知道到底大家耳朵有没有长茧，就是呢，我们要不要试着给我们身边的人多一些鼓励，多一些赞美？真的，如果每次我跟慧仪见面，慧仪就开始批评，丁丁你头发怎么这样，眼镜怎么这样啊，身体比如说衣服怎么这样，我一定会觉得我干嘛每次跟慧仪老师见面，我永远都要听到他在批判我，他在批评我。但是如果每次我跟慧仪见面，我们都有一些正向的能量，互相的交流，我一定会觉得我看到你我好开心呢。是啊，所以啊，其实这个道理哦，我想大部分的人都懂，只是呢，有的时候我们面对我们身边越亲近的人呢，我们就越容易疏忽。我们都觉得好像呢，越亲近的人，我们就要告诉他最真实的感受。然后呢，因为我们很在乎他的喜怒哀乐，所以呢，我们就会随着他的喜怒哀乐，跟着他一起起舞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正常的。只是说呢，如果听众朋友有在收听到这一段的时候，我们真的要去想到，就是说，如果我们能够对我们身边最重要的人，能够像对好朋友一样这样的话，其实我们身边那个重要的人，其实他可以感受到我们对他的爱。那也许呢，你们彼此之间的沟通呢，会更没有障碍。所以沟通啊，人家不是常说吵架也是一种沟通。譬如说，假设今天丁丁跟慧仪我们有一点状况，我们两个真的最后是吵架咯，
讲得面红耳赤，但是讲完以后彼此抒发自己的情绪之后，我们是不是要找到那个点？所以我最近跟我一个朋友啊有一点不高兴，那你知道丁丁这个人我没办法冷战，我就立刻打电话给他，讲到最后我就跟他说好，我错了。你知道我这个人就是个性很着急很猴急哦，所以呢你可不可以帮忙我，下次如果我有这个状况的时候你赶快提醒我，觉得你讲话怎么样我会赶快提醒你，我们两个今天的好吵闹好了，哭泣好了，眼泪好了，可以作为我们下一次沟通的养分。这个不是才正确吗？偏偏很多人不是这样沟通完吵架完就觉得好啦，那最好都不要碰，以后避免这样的争执。我觉得很多人是害怕这一块。是啊，我觉得这个也有要看年龄层啊。如果是到了中年以后的年龄层，其实有的时候也就不用太挣扎了啦。就是说，如果真的让你这么费力费心耗能量的话，其实也许这个缘分就到此为止啊。我觉得有的时候就是各种的沟通，其实有的时候关系的联系啊，有时候跟年龄也是有关系的。所以今天我们跟慧仪老师，我的生活到底怎么了？我们还是持续锁定在这一辈子。我想我们每一个人可能都想跟那个谁不知道是谁，就是你要跟他证明你的存在，或者证明你的坚持点哦。那我们这样是不是要先回归到自己的内心，看到那一点？那到底要如何看到呢？慧仪，我们就下次见。丁丁，拜拜，拜拜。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丁丁美伦。今天是10月25号礼拜三，丁丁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过去我们访问天一本草的陈慧娟董事长来介绍他们家的各种茶饮，其中大家比较熟悉的有乌梅饮、紫苏饮但是他们家其实有10多种茶饮，所以我们这个礼拜我们要举办一个活动我们邀请2个帅哥，一个是天一本草的浩翔，带着他们家的各式茶饮来让大家做品尝。我们还要煮龟鹿2仙椒的鸡汤那么另外一个帅哥是志宏他们家这些年致力于研发不是面粉的面包粉那我们要从这个面包呢来做料理的衍生，同时要用蒟蒻米呢来做成一个这个手捏饭团那当然我们还有青菜我们还有优格的料理，优格怎么搭配橄榄油？其实大家一听优格加橄榄油不好吃吧？不，很好吃。我们还要加我们老人社会大学赖志成老师跟护理师张玉明老师他们共同研发的寡糖加在一起来吃所以这个礼拜五早上的9点半报到10点开始我们的烹饪课以及茶饮课呢，您千万不要错过了。另外我们在12月10号我们有一个张家界自由行，还有泰国7日游咨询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接下来我们来听听赵轩自播的医疗资讯报道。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今天要跟您分享的是联合报元气周报2023年10月15日，这次的主题是中式香料餐桌上的宝，这是由李庆英所报道的。香料主要用于食物增加香气，香料的植物可以区分成辛香料跟芳香料，前者如中式菜肴少不了的葱、姜、蒜、八角、花椒等，又如东南亚食物常见的豆蔻、茴香、姜黄、丁香等。芳香料则如西餐常用的薄荷、石螺、百里香、肉桂、薰衣草等。这些香料除了为料理提味，让食者开胃，还有各自的营养价值。最重要的是可以减少盐等高钠调味料的使用。第一个是姜，姜醇抗氧化、抗发炎，有利心血管健康。姜麻园社区发展协会前理事长阿图表示，台湾常见的姜有广东姜、竹姜、姜黄、南姜，每种特点略有不同。老姜又称广东姜，含有香辣素，具有去腥的作用，冬令进补、客家料理、姜丝大肠等常用。竹姜辛辣味更胜老姜，味道更重，常用来炖煮、包烧，但相较于老姜比较不好切丝，红烧、清炖料理常见。姜黄在中药材、植物染剂、
咖喱泡茶常见，取其姜黄素利用，没有辣味，反而是苦味比较多。南姜在台湾料理不常见，多见于南洋料理，如海鲜汤，也会拿来腌制桃李，辣味刺激，有香气。至于嫩姜、粉姜、老姜如何区分呢？阿土说，主要是依照广东姜与竹姜的采收时间区分。中秋节前采收的为嫩姜，可以作为腌制、炒、煲汤使用。粉姜是在中秋至冬至之间采收者，因为腌制使用太辣，煲汤味道又不够，因此比较少采收。老姜则是在中秋以后采收，为最后一阶段的采收，也作为下一年的姜种。李婉萍说，姜有姜醇，可以提升身体抗氧化、抗发炎的能力，并且可以降低血液浓稠，对心血管有益。此外，姜可以舒缓呕吐不适，把姜切开，用黑糖水煮，再煸姜收汁，可以打造类似蜜饯的口感，又保留姜的营养，可以舒缓晕车、孕期呕吐。李婉萍说，姜作为妇女生产后的压腹餐，与黑糖、鸡蛋一起煮，让产妇暖胃。胃食道逆流者若食用大蒜等辛香料，容易胀气，可以改使用姜，是最安全的辛香料。在挑选上，阿图表示要注意外观是否有皱褶，有皱褶可能是病菌造成的萎缩，也可以搭配料理的方式作为选择。例如，要使用拍姜，可以买较小颗的姜；要切丝切片，则可以挑外观比较长者。慢性肾衰竭者应该避免用姜煮汤，若作为料理搭配则无妨。阿土说，姜就算发芽也可以吃，但发芽后的纤维质会比较高，稍微影响口感。保存上，姜不适合晒到太阳，需要放到阴凉处，可以用湿润的纸包覆放入冰箱，或者是洗干净后冷冻，甚至可以放在盆栽内用土埋起来，等待要使用时再取出即可。含有肌硫化物，可以加速肝脏解毒。农业部花莲区农业改良场南洋分厂副研究员杨素师表示，青葱多不耐热，夏季难种植。在台湾主要有3种，分为日葱、粉葱跟北葱。日葱又分四季葱，口感柔软，比较大颗，生吃略有甜味不呛，价格通常比较高。其中宜兰有名的3星葱即为此类。日葱多种植在宜兰、彰化、南投、云林等地，适合搭配北京烤鸭等食用。粉葱外形口感和开花习性跟日葱较为相似，绿色葱叶会带粉状，但是葱白比较短，多种植在台中一带。北葱葱叶比较硬，叶肉比较薄，口感稍微差，较硬，辣度明显，多种植在云林、彰化等地。另外还有猪葱，跟青葱不同，猪葱其实是一般俗称的红葱头的鳞茎植物所长出来的脆白嫩茎。营养师李婉萍表示，葱具有机硫化物，可以提升谷胱甘肽，让肝脏解毒加速。另外，大蒜素跟胡皮素对降低血压、预防心血管疾病很有帮助。硫化物跟肉类一起料理，可以帮助维生素 B 群的吸收，生吃亦可补充维生素 C。他表示，以前中国大陆北方会用葱白跟蛋白一起煮汤，作为感冒前预防热汤。那怎么挑选呢？可以观察是否有光泽，摸起来是否有弹性，来判断青葱的新鲜度。同时检查外观是否有病虫害、黄化等，判断是否储藏得当。那保存青葱可以用纸包覆，保鲜袋放置冰箱约2个礼拜。若要保存更久，建议可以切葱花，切断后阴干冷冻。再来是辣椒，辣椒维他命 C 含量极高，生吃或略炒最好。农业部花莲区农业改良场作物改良科副研究员黄启正表示，我国辣椒常见的种类，按照北农拍卖分类有朝天椒、红小辣椒、青小辣椒跟青龙辣椒等。红小辣椒最为常见，辣度适中，适合我国国人口味。朱丽辣椒、
生生193皆为此类，家庭常用，摆盘配色皆可用。朝天椒辣度比较高，常做成辣椒酱使用。青龙辣椒又称糯米椒，常与小鱼干等搭配共炒。青小辣椒为绿色采收的辣椒，有百香、醉香、神香等品种，可以作为剥皮辣椒之用。辣椒夏天不易生长，7至11月产量比较少，其他季节多少都可以采收。辣椒是维他命 C 含量极高的蔬果，每100公克的辣椒约有120至160毫克的维生素 C， 比柳丁、橘子约25毫克等含量都还要高。那怎么吃最有益呢？维他命 C 加热后会被破坏，因此建议辣椒尽量不要烹调太久。李婉萍曾遇到一名个案，不常吃青菜、柑橘，但体内的维他命 C 却相当的高。询问之下，才发现他有生吃辣椒的习惯。那挑选的原则是颜色漂亮、有光泽，避免外观有斑点者。李婉萍说，胃痛、胃不好的人不建议吃辣椒。感冒时并非完全不能吃辣，但若是喉咙痛、扁桃腺发炎、发烧等发炎反应者，不能吃辣椒，因为容易上火，让发炎更严重。但如果只是流鼻水等症状，可以适量的使用辣椒。王启正表示，辣椒可以冷藏、冷冻保存，建议先切好再放入冰箱。如果要保存更久，可以做成辣椒酱。再来是蒜头，大蒜素抗菌，提升免疫力。农业部台中改良场助理研究员钱昌盛表示，大蒜主要生长在彰化、云林、台南等地，又区分不同种类。和美蒜为国内最早采收的种类，约在2至3月采收，口感较辣。大片黑是国内主流的大蒜，产量高。钱昌盛表示，蒜也可以依照保存的状况分成湿蒜跟干蒜。湿蒜不耐存放，而若是经过烘干保存的干蒜，可以存放较久。因蒜超过一定的温度就会处于休眠状况，不会发芽，较为耐放。干蒜保持通风的状况，常温可以放置3个月。钱昌盛指出，除了本地产的大蒜外，我国也会从埃及、西班牙、阿根廷等国进口大蒜。国外进口的大蒜通常蒜瓣大，大小比较一致，蒜瓣数约8瓣，外形像椪柑。本土蒜则外形相对比较扁。营养师李婉萍表示，大蒜含有大蒜素，能够抗菌、增加免疫力的，是能抗菌、增加免疫力的含硫化合物，并且可以提升免疫力，是能抗菌、增加抵抗力的含硫化合物，并且可以提升免疫力，让淋巴球细胞和吞噬细胞增加。吃太多生大蒜容易引起肠胃不适，有人甚至吃1颗就会不舒服。建议煮熟后再食用，可以减少刺激。大蒜可以与牛排搭配一起烤，或是加在水饺中增添风味，也可以与蛤蜊、鸡腿一起煮汤，提升免疫力，远离感冒。钱昌盛建议买大蒜尽量挑选整粒的，因为有皮膜可以保护大蒜存放比较久，不建议买切好、剥好的大蒜，寿命会比较短。如果发现蒜仁跟皮膜之间有空间，代表蒜已经缩水，快要发芽，应该避免选购。干蒜保持通风的状况，常温可以放置3个月。大蒜存放过久，容易发芽的状况，但是就算是发芽，仍可以食用，没有毒素，只是口感比较差，味道也比较淡。钱昌盛说，如果芽仅1厘米的大小，还可以放一些时间，但如果芽已经长到突破蒜瓣尖端，就已经太老了，已经不适合食用了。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辛香料有姜、葱、辣椒跟蒜头，这些都是我们平常非常常吃的辛香料食物。那下一篇会跟大家分享的是另外的辛香料食物，那我们就下一次见咯，拜拜。